很多朋友在给我留言说，我露营时带那么多的东西是怎么全装到车里的？是不是传说中的货拉拉露营？那么今天就来跟大伙儿分享一下，作为一个合格的露营人，他的必修课——装备收纳。首先做好收纳，就要先学会分类。我们根据装备功能的不同，大概可以分为遮风挡雨的、乱码七糟的工具、睡觉的、照亮的、天气太冷避免咱们冻嘎的、做饭的、桌子椅子等等等等。之后根据分类统一收纳就可以了，就不会出现露营时找个装备左翻翻右翻翻还找不到的情况。之后就是收纳装备的选择了，尽量选择一些有支撑力的收纳包或者收纳箱，这样咱们在装车的时候就可以一直往上去堆叠，利用好汽车的空间。那么这时候问题来了，如果说做到了以上两点，还是不能完全的把露营装备放到车里怎么办？这时候就要上绝招了，车顶行李箱。当然，在买这个东西之前，我跟大家内心的想法是一样的，会担心它的风噪、限高、油耗等等的问题。但是当我安装完、体验过之后，就再也没卸下来过。面前的这个已经是我第二个行李箱了，是Yakima最新推出的天空盒 NX。第一个行李箱换掉的原因，一是容量小，二是80迈以上风噪有些明显，所以这个行李箱就选择了一个比较知名的品牌Yakima，容量也扩充到了450升。这个容量怎么形容它的大小呢？就是它完全可以把我一个人装进去。老婆，我有个大胆的想法，我感觉你都能进来。来。但是按道理来讲，容量变大了，箱体也就变大了，它的迎风面也就会变大了，所以说它的风噪应该会更大。但是很神奇的是，对比第一个车顶的行李箱，它的风噪反倒会变小了很多。所以这个箱子在减少风噪的设计上应该下了很大的功夫。之后就是限高的问题了，非常建议大家，如果说想选择车顶行李箱的话，一定要实际的去测量一下咱们地库的高度。我家地库的高度是2.2米，但是我的车安装完车顶行李箱应该是在2.3米左右，理论上是进不去的。但是一般的地库的限高都是有余量的，所以我刚好可以进出。了解到以上几点，如果说你还能接受车顶行李箱，那么它剩的就全部都是优点了。第一个就是你的装载能力会变得异常的强大，面前的这么多东西全部都可以放在车顶行李箱里。看到面前这些东西了吗？实际上还有空余呢，轻松关门。第二个优点就是，如果说你喜欢车中泊，或者说准备自驾旅行，你可以把很多的东西放在车顶行李箱，让你的车里时刻保持整洁。打开后备箱，直接就可以睡觉了。第三个就是可以减少一些没有必要的搬运，不需要每次露营完事儿之后都要把这个装备卸下来再放到家里。我是习惯性的在车顶行李箱里会放睡袋、枕头、桌椅这些东西，想去出发随时出发，玩完之后也不需要很麻烦的再去搬运了。最后，当你装完车顶行李箱，发现你的露营装备还是装不下，怎么办？不行，咱还是研究货拉拉露营吧。